绝对还是强风豪雨，不要以为啊，这个台风中心出海啊，所有的风跟雨就会缓下来，没有这件事情哦。那什么时候会缓？待会淑丽马上告诉大家。那么首先呢，我们用这个雷达整合图，就是要告诉大家了，台风在刚刚啊，也就是6点40分的时候，从云林麦寮出海了。所以呢，我们回顾一下，你可以看到啊，在整个康瑞台风呢是在昨天9点的时候呢，暴风圈接触到恒春半岛，那么呢，在今天下午1点40分的时候，登陆到台东的成功，一路的过山，一路的呢，一直到呢西半部，在这个云林麦寮出海，历时多久？5个小时的时间。好，5个小时的时间，对于这样的一个强烈台风啊，出海的过程当中，坦白讲算是正常的哦。那么不过呢，现在风跟雨，从整个呢各地的沿海，尤其东半部都还有暴雨的情况，所以呢，我们赶紧接下来从雷达的风场图就要提醒大家了，千万不要以为现在就风雨要减弱下来了。您可以看到，从这个雷达风场图，目前整个康瑞台风它的环流持续的肆虐台湾本岛。目前来说的话呢，整个台湾一直到离岛的马祖、金门、澎湖，还在它的暴风圈范围底下。虽然暴风圈的范围从320减到280，但是现在它还是一个中度台风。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呢雨最强的地方还是在花莲。花莲的秀林目前的时雨量81毫米，万荣这边的话则是55毫米。除了呢东半部地区持续受到呢这种暴雨、强降雨的侵袭之外啊，在整个我们发现，因为现在台南以南开始转的都是西南风了，所以现在呢屏东也开始出现强降雨了。目前屏东的春日啊有47毫米，所以呢我们特别提醒了，现在雨势都还是相当大，尤其呢像是呢中南部地区，反而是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种强风豪雨的感受是比白天更为明显的。风跟浪的部分，我们也要提醒大家注意，因为呢，到今天晚上、明天清晨，整个东半部甚至东北部都还是有7到10米左右这样的一个浪高。那么呢，在东南部到恒春半岛这边，台湾附近的海域浪高也都还是会有4到6米的哦。以风的情况来看的话呢，事实上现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东半部海域其实沿海都还是会有9到12级的强阵风，甚至呢，因为啊整个呢台风中心出海之后，台湾海峡这边，尤其是在中部以北到北部海面这边的话，都还是会有10级到14级这样的一个强阵风出现。所以呢，整个风跟雨要明显减缓，必须要等到呢整个台风，也就是在明天早上，它的暴风圈脱离台湾本岛，而且呢速度加快的远离，那么风跟雨的情况在明天的白天才会小下来。所以最后淑丽啊，用影响的时辰，今天晚上到明天白天再次的提醒大家。首先呢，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风跟浪都还是大的，而且北部地区啊会有局部性的豪雨，中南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则是风雨增强，尤其在山区的部分要注意的，这种豪大雨甚至大豪雨会持续下去的。那么呢，到了明天白天之后，台风逐渐的远离，预计呢8点半过后，暴风圈脱离台湾本岛，这个时候风跟雨都逐渐的小下来了，所以呢，东半部的降雨就开始已经呢明显的趋缓。那么北部因为呢整个西半部明天吹的都是偏南风，所以还是会有局部性的阵雨、局部性的大雨，尤其山区会比较明显。而且明天的天气上来说，因为吹南风，所以湿度很高，大家会有非常闷热的感觉。那么有时候还甚至呢不排除会透一点光，会出一点太阳，所以无论如何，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大家还是要小心啊。轿车停在路边，突然大片遮光罩从天而降，轿车挡风玻璃大片碎裂，民众吓坏了。事发在桃园平镇区正平街，绿色遮光罩砸在地上，轻钢架也断裂，现场满目疮痍。远警吃力在强风中拉起黄色封锁线，却险些站不稳。还好这起意外没有造成人员伤亡。桃园新竹地区受到康瑞台风影响，到处有灾情传出。新竹西大路口一家游艺场招牌抵挡不住强风吹袭，结果下面3台轿车全被招牌砸毁。
好这起意外同样没有人受伤，但是整条道路也因此几乎无法通行。不止市区，山区道路更是因为强风豪雨落石积水不断。柏油路就像瀑布，泥水不断灌出。强风中，警方冒险拉起封锁线，新竹尖石乡60线到30公里处积水严重，暂时封闭。山区道路多处坍方落石，路树横倒，甚至还有轿车被砸中，只能暂停路边，动弹不得。越往山里走，倒塌树木就越多。大型机具抵达，忙着移除倒塌路树。这里是新竹122县道。康瑞台风来势汹汹，桃园新竹提高警戒，区公所人员一早挨家挨户撤离住户。而在复兴乡，虽然降雨不算明显，但是有土石流前市区，不能大意。全区住户在警消协助下撤离家园，躲避风雨。康瑞台风触路，居民们只希望风雨快点过，好能重新整理家园。德文新闻孙荣荣、黄启栋，新竹桃园报道。台东池上伯朗大道路牌不敌强风，一整根被连根拔起，横躺路中央。不止路牌没撑住，池上著名的伯朗爷爷也不敌强风，被吹进稻田里。还有民众不畏风雨走进田里救援。康瑞台风直扑台东而来，池上灾情频传。不止铁卷门随着强风飞呀飞，警察局的招牌也被吹断。路上随处可见路树倒的倒，围篱塌的塌，状况有多惨，是连货车都能被强风整台吹倒。小货车横躺在路中央，幸好驾驶轻伤无大碍。康瑞台风虽然从台东成功镇登陆，但隔壁的池上同样灾情严重，位居风雨第一线，强劲的雨量也让溪水暴涨。滚滚泥水又急又猛，如泄洪般不断往下冲，水势如此湍急，直接淹进家里。越淹越高，已经过我的脚踝了。整间房子从客厅、房间到厨房无一幸免，不止水位越淹越高，家里庭院还被强风豪雨搞得一团糟。最离谱的是，有民众是连家里的屋顶都快要被吹飞。太扯了，家里的屋顶都被掀了啦！强风不断狂吹，整片铁皮屋顶已经被掀起，家里物品散落一地。这里是台东池上大坡村，民众拍下这夸张的画面，真的无法相信家里一片满目疮痍。康瑞台风强势袭台，台东池上首当其冲，当地灾情接连传出，后续清理肯定耗费心力。东森新闻吴依玲台东报道。嘉义的曾文水库已经达到了99%浸满水位，远远看只见蒋公铜像站在水面上，一尊铜像伫立在那儿。原本水库旁的公园和凉亭全部泡在水里面，只剩蒋公望向辽阔的水域，被网友形容是最孤独的男人。曾文水库罕见满水位已经超过2个月，1个月内遇上2次台风，蓄水量甚至一度达100%。抗日台风袭击嘉义市区的文化路上，铁皮围篱四散，整个机车棚都被吹翻，棚架全倒飞到马路上，双向车道全部封闭。警方现场拉起封锁线，禁止人车通行。车边啊，甲围桥是连结做伙，有几十人的车边啊，所以风较大咧。应该够安全。赶紧调来怪手清除铁皮，让道路能够恢复通车。镜头转到西海岸义竹庙会前夕，台风搅局，建设好的建教牌楼整个全倒，义竹吹起10级强阵风，不止牌楼，就连说好的灯高都直接被吹断。现场已经请来吊车，赶紧将这些灯高扶好加固。拄着风灾来，所以这电高加减受伤害，现在村民当伫咧迄个大力抢救当中啦吼。东石沿海地区港边风速更强，渔船得加固绑紧。上午一度测到15级瞬间强阵风，船主实在不敢大意，把生财工具顾好。风速太过强劲，永屯村还有鹰架倒塌，幸好没有伤到人。工班已经到达现场，重新整顿好鹰架。康瑞台风过境，为南台湾带来的风雨仍然不容小觑，特别是嘉义地区灾情不断。东森新闻吴新梅在嘉义的采访报道。的话就从我们旁边，从旁边那边了，然后还有我阿姑
后面的那一户也都全部都是。早上9点多，风雨正大的时候，宜兰头城石城车站附近发生土石流，有6户民众房屋遭到土石侵袭。那时候雨也没有下很大然后就听到水声轰隆隆，好像是在打雷的声音，又好像是拖拉机或者是火车经过隆隆隆的声音，然后我就觉得不对劲，赶快出来看，哇！屋主吴先生看到吓了一跳，因为滚滚泥流从山凹处持续涌出。流泥中夹带着碎石块，而且土石流从山边流下，有越来越大的趋势。镇公所及县府单位接获通报，已经协助撤离，暂无人员受伤。所幸泥流还没有蔓延到车站铁轨，不过民宅和道路受到土石泥流影响严重，相关单位已经派遣人员前往抢通中。东森新闻戴志坚在宜兰报道。好，持续带大家掌握康瑞台风的最新状况。我们现在在花莲的寿丰乡石南路上，我们现在就发现这边的淹水的情况已经是越来越严重，因为今天呢，山区已经是降下了超大豪雨的雨势。那我们可以看到现场呢，其实已经有当地的居民已经赶紧拿出扫把要来清理这些淹水的状况，而且呢，也因为风势比较大的情况，所以有非常多的树叶呢都是直接倾泻而下。那目前呢，就怕呢，等一下水沟盖会持续有淹水的状况，所以居民是现在要赶紧拿出扫把把这些清理干净。姐姐，我们跟你请教一下，就是这是第一次碰到这种状况，是不是？对，早上临时8点多就开始有风了，有风雨了，然后它快8点半多了，就很大的水下来，本来没那么大。我到手机来给你看那个就是了。就惊哟。哎呀，常常会惊。安怎讲？风太来啊，无这惊这顶头山无来里边了，对不？好，了解。好，可以听到当地的居民其实就知道这一次的台风威力真的是非常惊人，而且它在正式登陆台湾之后呢，目前的风雨是逐渐的是越来越强。可以看到现场呢，其实还是有非常多大大小小的石块是直接冲刷到路面来。那这样的情况，当然对于当地的居民来说是相当的困扰，而且山区呢，目前呢是恐怕会降下900毫米的雨势，雨势非常的惊人。因此呢，再次提醒当地的观众朋友。目前呢，台风的威力是持续的越来越强，那当然提醒大家一定得做好防台准备，也尽快逃离比较危险的地方。以上现在最新，再把先镜头交还棚内主播。好，诸位观众，持续的带您来关心到这次的台风呢，为玉里是带来了强风豪雨。那么这雨势之下呢，现在我们可以看到旁边这个状况相当的惊人哦，在马路边就有大淹水的状况，而且是淹上了民宅。那么这里是在这个通往玉里市区这边的道路哦。那么就在这边呢，这个水啊，是因为这边的沟渠呢，排水沟渠呢，已经有堵塞的情形，导致这个水呢深度是淹到了大约是小腿肚的高度哦。那来问一下居民，这样的状况是怎么样发生的？因为我们后面是山，然后只要有豪雨势，就会导致土石流发生。然后，但是我们这边的排水沟呢，它也没有到非常大，所以流水量就是会非常小，所以导致水就淹上来了。居民表示说呢，那么接下来这个雨势呢是会越来越大嘛，那么他们也就很担心啊，之前呢曾经有淹到大腿的深度，他们也很担心这一次会有这样的状况哦。那么在他们家前面这个水流呢，其实是相当的强劲的，那么现在要在里面站稳是有一点困难的。可以看到呢，现在水都是往前汇集到了这个排水沟里面。不过呢，道路上这边的淹水的程度是已经几乎要看不出排水沟的样子了。那我们也提醒大家，如果要来经过这个路段，以及在住在附近的居民，都要来小心注意自己家园的安全了。那么以上是我们在现场为您掌握的最新状况，再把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好的，主播及各位观众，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是在台北市文化大学的这个商店街这边。那可以看到现场的雨真的是越来越大了，那同时风也是很大的。要怎么样知道风很大呢？其实刚刚的时候，我们在这里旁边的这个铁皮屋顶啊，一度是被吹到不断的晃动，甚至发出很大的声音。另外可以看到我旁边这边其实是这个一处这个商店的屋檐，他们水不断的流下来，甚至刚刚一度水柱也是相当的大的。可以看到，其实现在阳明山这边的雨势
越接近中午了之后，雨当然越来越大，甚至呢稍早的时候呢，根据这一个统计，其实最大这个台北市的累积雨量最高的地方已经是在这个擎天岗这边。那可以看到现场这边的人行道旁边也已经出现小型的积水，甚至一路的往前方这边蔓延的积水是越来越多了。可以看到它其实已经水有一点点积起来了，甚至这边也是非常的多的，因此大家都要注意了。今天台北市市区啊，都是全线来停班停课，不是只有台北市而已，是全台停班停课的。因此呢，可能到稍晚的时候，台风逐渐的靠近，甚至登陆到台湾来的时候，大家都要特别注意自己的自身安全，尽可能的避免不要出门，因为这个风势雨势越晚也是会越来越大。那么以上现场最新交还彭丽主播。